今天教给大家二宝焊如何焊接鱼鳞纹。鱼鳞纹焊接手法有锯齿形和反月牙两种手法。鱼鳞纹好看不好看，主要是看咱们向前慢步伐的大小。慢步伐的大小，咱们得找一个参照。咱们来看哪里啊？就看这个铁水这个焊道的前沿。焊丝在摆动时，从这里摆到这里，再往回摆的时候，看着焊丝压住这一个焊道的前沿，或者说前沿往下1毫米。如果说压住前沿，鱼鳞纹大一点；如果说往下1毫米，摆到这个位置，那鱼鳞纹呢就小一点。当然再摆回来的时候也是同样的道理，压到这个位置，每一次找一个参照，这样呢步伐大小均匀，它这个纹路呢就好看。接下来我再操作一段，朋友们看我焊丝在摆动的时候，铁水能跟过来，然后再看焊丝与铁水的关系。这是最后的鱼鳞纹焊糊成型。